铝头头键盘很常见，900块钱的键盘也很常见，但假如我说399元就能拥有这么一把三模成品的铝头头键盘，阁下又该如何应对呢？它呢就是今天的主角，来自 WGN 的 VXE75，具体表现怎么样？我们边看边说。首先看到外观 ，VX75 采用了目前比较主流的75配列，有小巧的身材尺寸，非常适合办公及游戏玩家使用。但看着总感觉少了些什么。哎，别急，右上角这颗按键支持模块化设计，有热插拔旋钮和名牌模组，共3种形态可以满足我们不同的需求。而这次还直接首发了5款版本，不同的配色。我手上这款就是中间的皓月白，键帽是黑白粉搭配，是原厂高度 PPT 材质的2色工艺，整体的手感和颜值都很不错。白色的外壳表面处理也非常细腻，是电泳工艺，正面边框还做了大倒角，不会割手。顶部居中是 Type-C 插件口、3模和双系统切换开关，而背部就是一整块的 PVT 镜面配重和4个防滑脚贴了。499版本搭载的是和之前 V98 Pro 同款的冰梅冰淇淋轴，类快银触发，更适合游戏玩家选择。在驱动内还可以调节超低延迟模式。接着我们拧开背后的内六角螺丝，看一下内部。可以看到是单键开槽的 FR4 黑金定位板，中间有抛绒材质的白色夹心、XRP 轴下垫和声优背膜，背面还有轴座棉和底棉。好家伙，这么多填充，简直是很难更扎实了。那下面就带大家听一下大键表现和打字音。好了，总结下，这次 WGN 的 VXE75 整体不管是手感还是质感都太顶了，直接满足了一键退烧，而且对价格的统治力也没得说。399的版本其实就够用了，那追求更高可以看499及以上，都可以放心大胆的入手。那感兴趣的可以了解一下29号的首发。喜欢本期视频，记得一键3连加关注，咱们下个视频见。